多谢宛如来关心台北一个车祸。昨早起9点，大有巴士启动了头前咧等红灯的公车，造成一死15人受伤。肇事姓谢这个女驾驶呢，30万块交保。伊驶车驶公车较无1年，今年8月有一摆肇事记录，因为这个边仔共压着一个负责人，险险佫将人交过。有袂少的网友就想起着伊讲因的挖站的技术毋是真好，落车的人落车铃若无耳过号码，坐过一摆就惊到啊！调工将帽仔子移加，朋友赶紧甲戴安全帽仔，用布甲炸掉咧。伊是大有巴士细些的女驾驶，30万块交保了后，才有媒体用。昨早起9点，这件车祸细些的女驾驶因为去弄着头前这台车，造成一死15人受伤。肇事一个负责人被加入公车的车卡无救，伊讲伊有保持安全距离，嘛有打档啊，可能是无注意到，这毋是伊头一摆出车祸。今年8月，一个负责人骑车经过台北市万大路，明明已经真慢啊，意外会压着险险啊被告过。23岁这个姓谢女驾驶，今年正月考到驾驶了后，2月份就做公车驾驶，较无1年时间。时常好人到8月压着负责人有好改，抑过嘛被记过。是严重的肇事，本公司基于对社会安全的维护，对该员驾驶停牌。不予派车行驶。针对他个人投诉是有没错，扣款处分。网友回想到较早经验，讲捌坐过伊驶过的车，挖站就挖袂好势，那乌托摆也是车甲挡掉咧，对伫车顶共骂。人客若要落车无字，落车铃嘛会伊抢，所以讲若坐过一摆就惊讲搁坐着伊的车。昨出车祸了后，伊被翕着讲，甲边的同事咧开讲，佫笑会出来。公车驶上路，规台车人客性命安全，拢是由驾驶伫负责，每一部分拢袂当有失角产。Hello， 我是林明瑞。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我们华视新闻的 YouTube 频道。